社会大概已经像汉武先生他都很有爱心的筹备了这项节目，筹款于上季免费医药的诊疗所在广德已经开了差不多一年了，有一年了哦，做了很多很好的善事，而且看到大家都很慷慨的去给三季和广德给，我觉得很感动，所以要在这里向各位老板们说声谢谢，也要跟你们祖福的同僚们鼓励，说声谢谢，辛苦你们了哈，谢谢大家。